格里乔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可以和我一起约会吗？不好意思，乔妹妹是我的。臭赛罗，我忍你很久了，总是破坏我约会格里乔。杰德欧布，你们俩干嘛？快放开我！放开你不是不可以，除非你离开格里乔，让他和我在一起。不可能的，乔妹妹，她只喜欢我一个人，不可能和你在一起的。赛罗，你别天真了，我已经打听清楚了，格里乔早就不喜欢你了，一直都是你自己一厢情愿。听见了没有，臭赛罗，你还以为自己是奥特曼一哥吗？其实大家早就不喜欢你了，也不会再发你的表情包，你还是趁早离开光之国吧。赛罗哥哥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乔妹妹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实在是太弱了，其他人的光之力量都比你强大，这样你怎么能够保护我？我们分手吧，我以后再也不喜欢你了。我总算明白为什么你的粉丝越来越少了。格里乔，和我在一起吧，我保证以后没有人可以欺负你，我会永远爱你的。欧布，你这样会被打零分的。那又怎么样，我欧布从来不知道怕字怎么写。欧布，我答应做你的女朋友。赛罗，你什么时候变强了？粉丝又喜欢你了，并且会发你的表情包了，你再来找我吧。把他放开，我们走吧。格里乔，我们这样做真的好吗？杰德欧布，谢谢你们帮我。赛罗哥哥自从和贝利亚大战之后，整天无精打采的，连闪耀光辉形态都融合不了，我只好用这个方法来刺激他，希望他重新站起来。乔妹妹，你怎么忍心丢下我一个人？我真是太没用了，还有粉丝喜欢我吗？我要重新保护乔妹妹，还有欧布，我一定会让你知道我的力量。